上只有2间房供你们选择，只有2间房，那还有的选吗？那不就是啊，我们5个。又我从6间房来，真不好意思，想太多了。因为首先呢，我特别想跟那个孙越在一起住。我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听的都是岳云鹏、孙越的相声。第二个原因呢，我觉得那个嘉颖呢，她属于那种比较沉默寡言一些的，所以我希望我跟孙越一起来开导一下她的性格，为她打开新的人生。可是孙越睡着了以后，他只有呼声，哪来相声啊？她呼声还好，因为她刚把那割掉，了。你说清楚了，你说清楚了，哪个部位？扁桃体。好，扁桃体。好吧，咱们就这么分了吧。走吧。好。我睡觉喽。